刚出锅的牛骨髓。重香了。牛骨髓，再来尝一尝，好油啊！
牛骨髓，这一个大的。你看着像鸡蛋糕吗，老铁们？牛骨髓，牛骨髓，来个最大的。
配个腊八蒜。完整的。麻辣牛骨髓，上头神仙。哎呦，这老上头了。外边筋一会儿再啃。超级香，外边的这个筋也好吃。这个牛骨髓几天不吃就会香。好吃，今天吃牛骨髓上头神奇，先来个大的。烫手了，
哎，好烫啊！咦，老掉那勺子太小了。牛骨髓，牛骨髓，这是真骨髓，我们在那个市场上卖牛肉的地方买的，现嘎的。可香了。
就跟吃果冻似的。这个整的，哎呦！